上白色学生制服和蓝色百褶裙，台北市议员候选人徐巧芯来到台南，替台南市长候选人谢龙介募款参会站台。谢龙介让我心甘情愿投你。不止助奖，唱跳有备而来。节奏唱唱跳跳，徐巧芯换种浮选方式炒热气氛，就这么巧，立委高嘉瑜来到台南替市议员候选人浮选，不用配乐，直接清唱也跳同一首歌。靠着特殊歌喉闯浮选天下，高嘉瑜怎么看徐巧芯的登台表演？爱你这首歌，我已经唱到这个大家都耳熟能详，所以我觉得徐巧芯唱爱你还这个跳舞哦，当然这个精神可嘉啦，但是我跟我比起来还是差了一点点。再看一次两人表现，唱跳互尬成了蓝绿浮选场上另类 PK。 三立新闻王少勇、于文台南报道。